早上10点多，高雄盐城区这间槟榔摊，老板娘摊位后面跟老太太在七楼下聊天，接着剧烈刹车声越来越近。白色进口轿车高速冲向路边民宅，先撞倒3台机车，再撞修旅车，旋转180度，最后撞上槟榔摊后才停下。我的车旋转，更扯的是哦，这边有一支电线杆。 连路边电线杆也被撞断，槟榔摊老板娘跟老太太吓到冷汗直流，因为要不是有梁柱挡住修旅车，就会被撞上显微镜。叫谁啊？玻璃在开杠啊！叫哈皮托，今天有一点光。车祸发生后，肇事驾驶被安全气囊卡在车内，直到民警到场才脱困。但这一撞，轿车车头严重撞毁，被撞的机车解体，修旅车保险杆脱落，钣金多处凹洞，满地碎零件和玻璃。车祸到底怎么发生的？原来肇事进口轿车停等红灯，但没几秒却突然爆冲，接着连环撞，就像打保龄球。因为当时精神不济于停等红灯时睡着，才错油门而爆冲。肇事驾驶开车开到杜姑睡着，等红灯把油门当刹车踩，才会爆冲。但好险，当时槟榔摊老板娘跟客人不在摊位上，有